继续哈，准备供佛了啊。对，准备供佛了啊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白净家人的用心啊。那现在要供佛之前，我们现在左边全部都是我们出家师父啊。那现在有白净家人啊，在这边。那我们感恩我们家人，你看他为了我们出家师父啊的这一个五供的一餐，带来这么丰盛的食物。彰化最有名是小吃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正积极的准备准备五供。那五供的花絮呢，就是如此的好玩啊。其实我们大众群策群力，人们活着其实就是所谓的舍身啊，就是人民以食为天啊。所以我们如何吃出健康啊，就是一定要关照我们一路将真正的一方民啊，透过呢衣食同源，再次的能够创造生命的奇迹平安。